讲了这么多期爱马仕的视频呢，今天小马终于要来讲讲我感兴趣的部分之一——爱马仕集团的发家史。那爱马仕的历史和品牌故事是一部极为壮观的历史长河。那在这期视频中呢，小马将带着大家一起深入探索爱马仕品牌的历史，一起见证爱马仕从一家小小的马具工坊到世界顶级时尚品牌的崛起。19世纪初期，法兰西皇帝拿破仑的军队里有一个非常著名的骑兵团，拿破仑也是很重视这个骑兵团。那为了能让士兵们更加心无旁骛地骑着战马上阵杀敌，拿破仑专门给这个团找了几位制作马具的工匠。大家千万不要小看马具这个东西。15世纪，在英王理查3世和亨利伯爵决战的时候，那因为着急上战场，铁匠来不及给英王补上马掌上缺失的铁钉。那最后就是因为这颗小小的铁钉，英王在战场上从马鞍上直接翻下来，大好河山就这么拱手让人了。那有这样的前车之鉴，拿破仑就要求自家工匠在制作马具的时候必须要一丝不苟。那讲到这儿，有人问了，今天不是讲爱马仕吗？怎么开始讲起法兰西皇帝了？那别急，这个时候的爱马仕就隐藏在这个名不见经传的军队小作坊里。到了1837年，骑兵团其中一位工匠回到巴黎，并且在巴黎街头开了一家专门生产马具和鞍具的小工坊。这个工匠的名字就叫做蒂埃里爱马仕，也是爱马仕帝国的开国元勋。那蒂埃里爱马仕毕竟是在军营里接受过训练的人，大到一颗铆钉，小到一处缝线，他都把战场上的标准带到了店里，不允许自己的作品有分毫的误差。一个马鞍动辄就要做上好几个月，别管你是王公大臣还是这个侯那个爵，都得排队等着。那怎么样？是不是有现代爱马仕饥饿营销的那个味儿了？但其实刚开始他店里的生意并不好，那个时候的王公大臣呢都还不吃这一套呢。但人生就像是开盲盒，永远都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事。在1842年的某一天，当时的法国国王路易菲利普的弟弟坐马车出去玩，在旅途中呢，因为马掌不牢固，马受了惊吓，一下就把马车给掀翻了。国王的弟弟呢，也因此而丧命。那之前我们说过的英王查理3世也是因为马掌错失了江山，可见马掌的重要性，马具匠人的重要性。不过正是因为这件事，才让大家关注到了以安全性著称的爱马仕。而且在缝制马鞍的时候，蒂埃里爱马仕采用的是一种非常特殊的针法——马鞍双针法。这种针法的优点就是，哪怕马鞍中的某处开线了，也不会一下子全部崩开，让马受惊。就这么一传十，十传百，蒂埃里爱马仕开始在巴黎打开了自己的市场，工作室也逐渐发展壮大。那在1879年，蒂埃里爱马仕的儿子查理爱马仕接手了家族企业。这个查理爱马仕和他爸爸一样，也是一个不安分的主。那一接手就把爱马仕的总店搬到了巴黎著名的福宝大道24号。这个地方呢，也是拿破仑3世的皇家花园的隔壁。那自从搬家之后，查理爱马仕每天就端着杯小咖啡，在他的洋楼上望天儿。哎呀，这个角做的是我们家的马鞍。哎呀，那个猴拉的是我们家的缰绳。当然呢，这是小马的想象画面哈。不过确实，物理上离贵族近了，对贵族们的需求也自然了解得更加的深入。用现代话就是说，更能抓住客人的痛点了。那在1900年的时候呢，查理爱马仕在他的2个儿子阿道夫和艾米尔爱马仕的帮助下，设计了一款名为的包包。这款包的设计呢，可以供骑马的骑手们随身携带马鞍，可谓是深入解决了骑手们的一大痛点。这款也就是现在我们口中说的 HAC， 也是爱马仕家族进入时尚行业设计的开始。那时间来到了第3代经营者查理爱马仕的儿子艾米尔爱马仕。那如果说蒂埃里爱马仕是爱马仕的奇迹的开始，那艾米尔就是这个奇迹的转折点。蒂埃里爱马仕和查理爱马仕虽然都很能折腾，但范围仅限于法国巴黎。但这位疯狂的第3代掌门人艾米尔爱马仕的志向可远远不止巴黎这块地方。
为什么说他疯狂呢？就跟大家说这么一件事儿吧。当时法国和俄国刚刚签订了和平协议，这位主就冒着有去无回的风险，直接跑到人家沙皇家里去推销产品了。你说他疯狂不疯狂？结果呢，人家不仅安全的回到了法国，还顺便带了一大笔的订单。那从这件事中就能看出艾米尔这个人不俗的胆识和超强的社交能力。那除了生意场上过人的能力，艾米尔也还很有远见和创意思维。他也是第一个把拉链引进欧洲并且申请专利的人。1918年一战的时候，艾米尔出差去了美国和加拿大，在那里第一次见到了凯迪拉克汽车和车棚上的拉链。那普通人呢，第一次看到拉链，可能也就感叹一下，哎，这东西挺方便哈。但在这位生意狂人的眼里，看到的可是满满的机会和 money。于是他一回到法国，马上就购买了除了汽车之外所有用途的拉链，独家开发使用权。那就这样，爱马仕将拉链首次引入了法国。那随后呢，爱马仕也推出了第一款有拉链的包，就是我手中的这一款包，叫做 Bolide。那除了引进拉链，在美国的艾米尔还访问了当时最好的汽车公司福特汽车厂。那进到工厂的一瞬间，埃米尔就预感这个时代变了，马车或许会消失，将要迎来的是一个火车、轮船还有汽车的时代。那如果还是继续做马具，爱马仕要不了多久就得成为历史。所以爱马仕决心将产品重点由马具转为旅行和生活用品。那从箱包、皮带、手套到服装、手表，产品的范围越来越广。艾米尔虽然紧跟潮流，但他并没有推进当时热门的工厂批量生产体制，而是坚持传统的手工制作和少量生产。这个做法呢，在当时看来可能会有一些保守，但长远看来绝对是个明智之举，保持了爱马仕工匠精神的同时，也拯救了很多的手工艺者。那既然讲到这里了，小马就再和大家八卦一下爱马仕第一只女包的故事。在1897年的 HAC 诞生的25年后的某一天，艾米尔的老婆就跟她老公撒娇说：“哎呀，整个巴黎都没有人家喜欢的包包呢，不开心。”我们霸总一听，这还得了？我的女人一定要背上全世界最好看的包。于是，爱马仕第一只女包就这么诞生了。那你就说，这种又狂又机智的宠妻狂魔霸总，谁能不爱呢？1951年，艾米尔的女婿罗伯特·杜马接管公司。那因为罗伯特·杜马本人是非常出色的丝巾设计师，所以他也是很积极的参与新产品的创作。1956年，摩洛哥王妃拍照时用爱马仕的皮包挡住自己的孕肚，包包一夜走红。后来呢，也是因为罗伯特顺水推舟，就直接把这款包改为现在大名鼎鼎的凯利包。1984年，罗伯特坐飞机去伦敦的路上，碰到了当时英国的女明星简·伯金，那两个人聊着聊着就擦出了火花，那当然是商业火花。当时简就和罗伯特抱怨说，怎么都找不到他喜欢的那种既实用然后还美观的包。那罗伯特灵光一闪，一拍大腿：“阿简，你放心，这事儿报我小罗身上了。”于是罗伯特回公司就开始一顿研究和设计，过了不久就设计出了一款超大实用又美观的包。那非常会起名的小罗呢，肯定也不能放过英国大明星这么强大的 IP 呀，于是又一拍大腿。我们就叫它 Birkin 吧。那无论是 Kelly 还是 Birkin， 后来都成为爱马仕女包的纲领之作，可见起名的重要性。那1978年，艾米尔爱马仕的侄子路易杜马成为了爱马仕的第5任经营者，他推动了爱马仕在珐琅工艺、陶瓷制造、水晶珠宝等手工艺的发展，真正把公司变成了拥有多元化产品的世界顶级奢侈品公司。那截止到1990年，爱马仕的产品系列已经扩大到3万件以上了。2010年，路易杜马去世之后，他的侄子阿克塞尔杜马在2014年接任了爱马仕经营者的身份。在6代人权力更迭的历史当中，除了和爱马仕家族没有血缘关系的帕特里克·托马斯担任了8年的 CEO 之外，企业 CEO 的位子仍然牢牢地掌控在爱马仕家族人的手中。人家都说富不过3代，但是爱马仕驰骋商场6代，不仅没有日渐衰落，生意还是越做越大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家族不简单啊！一次的成功可能是偶然，一个家族多次的持续性的成功，那绝对就是有点东西了。
当然，成功的背后呢也有很多因素，但我觉得其中这2点还是很重要的。第一点就是爱马仕对手工工艺的坚持，限量生产的经营模式，造就了他们在奢侈品界独特的地位。那第2点呢，就是爱马仕历代总裁都有着极其敏锐的商业嗅觉，可以紧跟着时代的变化，及时改变他们的商业方向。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。如果宝宝们喜欢听小马讲这样的品牌历史故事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小马哦。喜欢小马的视频，别忘了点击订阅。我们下期见。